大家好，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好久好久没开箱，今天要开箱一个很特别的东西。这个形状大家猜得到是什么吗？不到。嗯，还是一样哦，挪克的产品。好，叫什么呢？叫清月记忆棉脖枕哦，是一个那种旅行用的套在颈上的这个枕头哦。嗯，它的货号呢是 CNK 二四五零 WS 零一九。好，让我们来打开来看看吧。 那么这是一个嗯硬硬直的，它是硬的这样子的一个，但是摸起来表面又是很柔很顺滑的这样子的一个收纳盒，圆形的，而且呢这里还有一个做的非常精致的一个提带哦,哦，这里还有一个纽扣可以这样子打开，好、哦、非常漂亮的一个盒子，这里呢就有这个挪克的这个标志。 好，拉链呢也是非常漂亮哦，是这样子金属的。好，我们打开来看一看哦。噔，一打开，里面的画面是这样的哦，就是整个脖枕呢就可以用这样子旋转的方式把它收纳进在一个盒子里面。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盒子里面呢是这样子的一个布面的一个材质，哦，就是。 一个形状这样子的一个硬盒，好，一打开呢，其实这个脖枕呢就已经它会自动的啊，像记忆棉这样把它，它会自动恢复成这个形状。好，首先看一下材质吧，外面呢这里就是这样子有条状线条的这样子的一个布，啊，里面呢就是这种比较亲肤啊、顺滑的、丝滑的这样子的一个布。 嗯，里面包覆的就是这个所谓的记忆棉啊，看到吗？它是啊非常有弹性的。好，前面呢这里还附在附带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绑带哦，就是说啊在你套着它用的时候不会啊忽然间掉落之类的吧。好，可以这样子把它拆开来，哦再把它装回去，而且还可以调节这个长度的、哦。嗯。 好，我们再看一下旁边这里呢，看到吗？这里也有一个拉链哦，其实就代表这一个脖枕呢，是它的这一个枕套呢是可以把它拆卸下来，啊，做一个清洗的、哦。那么里面呢就是这一个啊记忆棉的这个枕芯，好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哦。好，现在呢就把它套在颈部。 让阿伦才为你们体验一下这个脖枕，它的舒适度是怎么样？嗯，首先呢，躺上去的感觉呢，它的形状是蛮贴合这个颈部的、哦，刚刚好就把这一个细缝完全的补上了、嗯。这一个呢，啊，这个伸缩带呢，就可以让这个脖枕非常好的贴合在你的颈部，嗯。 如果我啊，就像啊，现在坐在这个椅子上呢，就可以感觉到，嗯，其实蛮舒服的、哦，就像是有一个跟你身体融合在一起的枕头一样。向左靠也可以，向右靠也可以，向后靠也可以，就是无微不至的这样子呵护着你的景象。那这里就有这个挪客的这个标志，看上去是不是特别的有未来感，非常的帅气呢？ 这个就是挪克的所谓的叫做清月的这个记忆棉的脖枕哦，嗯，收纳起来非常的方便，这么小巧的一个盒子，嗯，就是这么简单哦。好，这是今天为你带来的这个开箱哦，喜欢我的频道的话，记得订阅、留言、分享、点赞哦。这里是 g 伦才的生活为你带来的录音用品的开箱分享，拜拜。